多么三的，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下假面骑士 Geats 的这款 PB 限定的台词刀。那之前我有视频介绍过，这款台词刀是所有骑士的台词刀中性价比最高的一款，主要呢就是因为它的台词和音效是最多的。另外呢，作为特点还会赠送这样一枚 Geats 的硬币。这枚硬币是全合金的，拿在手里真的是挺重的。OK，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开箱看一下。OK， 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次这两个代克外观，并且和之前的 DX 版本做一下比较。那首先这次做的最好的就是这个握把部分，比之前真的是长了好多，拿在手里非常的顺手。那因为握把长了很多，感觉上和之前的代扣相比就会大一些，但其实呢在尺寸上是完全一样的。那这次两个代扣在这个底部呢都是增加了一个台词按钮，然后呢马格南代扣这边的配件做了个全新的银色涂装，比之前会好看很多。然后推进式代扣握把的底部这部分的配件也是做了个全新的银色涂装，然后这部分的红色呢也是做了个全新的金属色的涂装，非常的漂亮。然后背面的偷胶方面呢也比之前是好了很多。OK， 那接下来就让我们听一下这两个代扣的所有音效。OK， 那我们先来听一下马格南代扣的音效。首先呢，按一下这个按钮会有3种音效，先来听一下。这个是终身的音效。那就是一共是这样3种，可以循环播放。好，那按一下这个台词音效的按钮，可以播放音效的台词。目前这个马格南代扣呢，一共是收录了音效近55句台词。OK， 我们来挑几句听一下。こんな世界を終わらせよう。もう一度やり直すために。さあ、ここからがハイライトだ。ギーツ、仮面ライダーギーツだ。これは世界を作り変えるゲームだ。さあ始まるぞ。新しい世界が。ようこそ、俺の世界に。那长按这个按钮呢，可以切换音效模式，它一共是提供了3种音效模式，分别是普通音效模式、效果音效模式和最终化音效模式。那接下来我们就来主要演示一下最终化的音效模式。这个 For Desire 呢，就是最终化的音效模式了。所以呢，这就是一整套完整的最终化的变身音效了啊！感觉这个转盘转起来比之前顺手很多，据说是拨一下就可以直接转圈。然后变身完之后呢，它还有个特殊音效。啊，感觉这次代扣的音质有很大的提升啊，不错不错啊！所以呢，之后我们来听一下必杀。OK， 那马格南代扣的音效就介绍到这里。那其他的普通模式和效果音模式在变身音效方面的差的也不是很多。OK， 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推进器代扣。推进器代扣呢是这次的重头戏啊！除了鹰兽之外呢，还收录其他几位骑士在使用这个代扣时的变身音效。OK， 那最后就让我们来详细介绍一下。首先呢，转的这个把手也是有5种基础音效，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最后一个还是终身啊，这个和马格南代扣是一样的。这个按钮也是可以播放各位的台词音效。那这个台词和之前的马格南代扣有所不同，它一共收录了4个人的不同的台词，那每个人差不多有10句左右。我们来依次听一下。首先呢是鹰兽的模式，这个就是鹰兽模式。之后我们切换到锦盒模式听一下。やってやるよ、対象した人たちを蘇らせるために。これはなんかすごいやつ。世界を変えるには戦うしか。へえ、ブーストバックルってすげえ。
这景和的台词都是很搞笑的。之后我们切换到民音的模式。こんにちは、レオンです。あなたがじゃないんだ。本当の愛が欲しい。ウエストナーゴ、行くよー。まだ終わりじゃない。私は諦めない。私の理想を叶えるために。之后切换到道长模式。すべての仮面ライダーをぶっ潰す。お前、いつもそれ手に入れてないか。運がいいのか悪いのか分かんないやつだな。お前が探してるのはこれか。ずさんな管理で盗まれる方が悪い。どっちが先にこのバックルを掴み取るか。ビーチフラッグス改め、ビーチブーストだ。OK，那接下来就来听一下这个推进器代扣的所有变声音效。那它呢一共有5种模式，分别是通常的音效模式和其他4个人所有的变声音效模式。那我们依次来听一下。OK， 那先来听一下普通模式下的变声音效。音效和之间的区别不大，但是这次的音效的音质还是挺不错的。OK， 之后来听一下音兽模式的变声音效。感觉这个效果音好强啊，都要快压迫变声音效了。那变声完成之后呢，它还有2句台词，我们来听一下。さあ、ここからがハイライトだ。じゃあ、本日のハイライトといきますか。ゴーンちゃん。哎，这个好像是剧场版里面的台词啊。然后来听一下必杀。还有第2种必杀。这个必杀的音效还是很帅的。OK， 之后来听一下锦和模式下的变声音效。变声完之后呢，也是有2句台词音效。やってやるよ。対象した人たちを蘇らせるために。危ないからみんなは下がってて。OK， 必杀。第2种必杀。以上就是锦和的所有音效。接着我们来听一下迷音模式下的变声音效。那迷音模式下一共有4句台词音效，我们一起来听一下。ウエストナーゴ、行くよー。まだ終わりじゃない。私は諦めない。私の理想を叶えるために。にゃー。接下来听一下必杀音效。第2种必杀。
第二种必杀。OK， 那最后来听一下道长模式下的变身音效。台词音效。すべての仮面ライダーをぶっ潰す。勝つためには手段を選ばない。それが俺のやり方だ。どんな手を使っても、勝たなければ無意味だ。OK， 必杀。第二种必杀。OK， 那以上就是道长的所有音效。那最后呢，还有这个带扣飞走的音效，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个音效还是挺搞笑的。OK， 那以上就是这两个带扣的所有音效了。那总的来说呢，真是非常的赞，终于是给假面骑士 Geats 画上了圆满的句号。OK， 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还是点赞关注，我们下期不见不散。